中秋节就要到了，关注避开金保护协会婚礼峰会，特别在中秋之前前往事发的保护据点好秀社区来举办中秋节义工关注选择活动。北港好秀社区嘛，发动二十多位的志工妈妈制作1700多粒的红菇粿，部分是送予社区的独居长辈和关怀据点，陪伴大家快乐来度过中秋节。好秀社区志工妈妈今仔日非常无闲，因为一早都在社区活动中心做红菇粿，二十多人也将工课分配好，有人负责用土豆啊，有人负责清冬，有人负责包，有人负责果，因要用一个上午的时间做1700多粒的红菇粿。这红菇粿的传统吼，伫咱庄的吼是做流行的。啊，咱庄的志工妈妈吼，足够做红菇粿，红菇粿做起来足好食。啊，咱拢包土豆的红菇粿，借着咱这个机会来关怀这老伙仔吼，啊，送咱红菇粿来给因食，给因一个过节的气氛。部分的红菇粿也将分送给社区独居长辈。好秀社区发展项目有做1700份的红菇粿，要来关怀咱祭奠老人吼，有70多个。个咱一寡独居老人，拢总大概有80到90个人。毒品危害防治条例，它是依据毒品的成瘾性、滥用性、社会危害性来分级列管。犯罪被害人保护协会妇联分会伫好秀社区有设立司法保护据点，希望透过社区力量来关怀社会需要帮助民众。所以妇联地检署也特别补助好秀社区来举办这场活动。司法保护据点其实是法务部他想要展现我们就是柔性司法的一面，那希望我们可以把那个社区关怀的力量，就是可以传达到社区里面。另外，可以希望借由我们在各个地方设立司法保护据点，然后可以提早发现我们的就是高关怀的民众，或是需要帮助的民众，那我们可以适时的引进转介的资源给他们也好，或是关心，让他们可以就是预防进入到下一步的就是犯罪的产生者。地检署利用中秋节进前建立社区关怀社会需要帮助的人，也透过志工妈妈双手，透过社区力量，将好食红菇粿送到弱势民众手内，用饱满爱甲温暖的红菇粿陪因过中秋。记者郭永平采访报道。